中横公路台八线官员路段日前发生了大规模的边坡坍塌落石。28号，公路总局第四区养护工程处太鲁阁公务段发布讯息表示，坍方普方量达20万立方公尺以上，预估5月11号抢通开放通行为目标。26号清晨，中横公路台八线官员路段发生大规模崩塌，高达220公尺，土方高达了2万立方公尺以上。既有的300公尺明隧道也遭到土石掩埋，抢修团队动员机械与崩塌坡面，开筑便道进行由上而下清除，预估5月11号开通为目标。公路总局呼吁用路人，在山区道路豪雨或连续降雨地震后，非有必要请勿在灾后进入山区道路，并事先规划行程预做准备。记者林杰、秀林香采访报道。